咦，这里有一个。坏了。有啊，这个是坏的，你看，这个哇，这个怎么那么大？那边圆的，还有不？没有啦，在玩啦，是这个了。起来了，来。哇，这样啊，好甜哦。榴莲味好濃啊。加嘅真係唔會咯。每啲每到，掉貴啲掉幾多。不過，來，醫生買到我這樣子。加。今天做什麼菜吃啊？今天給你做一道蜜蜂糖小蝦。蜜蜂糖小蝦。那榴蓮蜜怎麼做？你可以煎個餅啊。好。sát nó ăn chẳng có đi愛心餅。好啦，告訴我隻冇嘢嚟。等我打。好，告訴我隻冇嘢，快。好。来妈，试一下我给你弄的饼。好吃。
可惜只有一个榴莲蜜熟了，不然我弄3盆饼给你。还吃得完吗？能吃啊，是这么团团小吃啊，我们好久没有做了。好吃啊！一块饼一个虾，绝对。Nó một giờ là đẹp, cái lục bán phố này đẹp. Trong đó là